徐什么，要是碰到我，体量吃我都是走。不行，他很壮，再壮又怎么样啊？牛怎么壮还不是被人家吃啊？总比你现在被人叫俗了好啊！好了，你到底说够没有？是哥们就收敛一点，你这样叫我怎么做人？你这种人啊，终究是不像话。什么，报纸的头条。你来说。喂，龙哥，我已经跟你一起关到国庆了，别再提了，已经没有事了。哦，原来是你在消遣他。 哎，我的兄弟不是随便给的消遣的，算了算了，家常便饭，习惯了。告诉你啊，你他妈照着放亮点啊！打狗也得看看主人呢。我再说一遍，对不起，少来这一套。我只当你是一条牛，你呀是四肢发达，头脑简单。喂，龙哥，再动我告你洗洗啊！然后，在我的大头刷老大，你算老几啊？拎你啊嘞！你少根筋呐！ 龙哥是自己人，你他妈不了。哎，龙哥，他脑袋爬着爬着，随时会动手打人。哼，难道我怕他？好啊，有种把枪放下，我们单挑。龙哥要找你单挑，带不带种啊？单挑带不带种啊 ？OK， 来，枪交给你了。麻烦了，大家自己人，也要点到为止。我有分寸。没事了，没事了。 哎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哎，没事了。好，阿强，把门关起来。啊，各位，今天由我请客啊。龙哥请客。来来来，快来来。喂，你想看热闹还不请客啊？来来来，快来来。哎呀，龙哥，得罪了。嘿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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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糗大了！嗨，龙哥，佩服，雄风犹在。哎，恭喜恭喜恭喜！少拍马屁了，这小子身手不赖啊、哦。起来起来。哼，我还没输呢。来，哎，算了，我们喝酒好不好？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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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也断了。起来，来呀。龙哥，你别客气了，弄他，弄他。哎呀。哎，扯平了，过来喝酒吧。嗯，喂，你他妈棒槌！我们到龙哥这打听消息，你耍什么帅？好了，过来喝酒吧。嗯，哦，好好，我来了。来来来，喝酒喝酒，三杯啤酒。好。你们找我有什么事？打听点消息。最近泰国来了一批货，被人调了包，卖方已经被人杀灭了，货在哪里？只知道一定有人卖掉，其他的？就是啊。哎，这里的蛋糕很有名，要不要买一点？没错，这里蛋糕远近驰名，要不要试试看？我不要。